不行，这要不跟黄小黄唱，黄小黄得跟我拼了，必须黄小黄跟我拼了，我还不如把金大美先给怼回去。对，把大美怼回去。大美，大美，金大美。今夜无眠，今夜无眠，当欢乐穿越时光，记忆当豪情无限。来吧，亲爱的朋友，别来来，别来了，不然，哎哎，别来了，咋的了？来不了了，咋的了？活动取消了？没取消。那咋？大米粒不让你上了是不是？不是。那是，妈呀，你是不是嗓子坏了？我跟你说，你刚才你那样嗓子，我都没好意思纠正你，你那。不对，你知道吗？完了，临时失声，是不是？大美啊，是不是？大美，你说太对，我就是失声了。大美，你看你这样，你看我这嗓子这样了吧，跟你也没法唱了，咱俩就不唱了，好不好？行，你赵刚子，你这样，你不唱，我也不唱了，够意思不？不行，你得唱。大美，你看你刚才你那个细胞一唱完了以后啊，大伙都欣赏，对吧？我欣赏了，街坊邻居还没欣赏呢，所以你得演，你听见没？这样。你来个独的，你搞个独唱，独唱。对，我跟你说啊，大美，独唱跟二重唱档次可不一样。行，可以，赵刚子，那我独唱，那你咋整啊？我没事儿，我嗓子不是不行，我不失声了吗？万一我晚上突然好了，也没准哪个不开眼的就会找我来，我要拉后腿，我也拉那不开眼的。行，就这么定了，独唱是吧？一、啊，可以。走，物业排练去。哎，不是、啊、那个，大美，你来，你现在不能跟你去排练。咋的？我觉得你应该再去洗个澡。刚才都洗着了，还洗啊？你刚才你洗的不是二重唱吗？你这不独唱吗？你档次上来了，你不得洗个独唱呢？再领，你等着我，我以惊人的速度，我洗个澡，等我啊！快去吧。好嘞，快去快去。街坊邻居，我太聪明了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马上叫黄小黄赶快走。黄小黄，黄小黄，赶紧走。刚哥，快给我拉我一把，我卡住了。快！哎呀，我的天！哎呀，咋样？咋样，刚子哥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，黄小黄啊，你这是去唱歌啊？你还是去结婚呢？看出来了。确实是婚纱，为我自己准备的。别呀，黄小黄，你就唱个歌，你把婚纱穿上了，你这不可惜吗？以后你咋穿呢？哎，这辈子够呛能用上了。正好活动不是挺大，人挺多吗？啊，我寻思展示一把。行，那这走，咱赶快去物业，赶快走。你等会儿，干啥？我话还没问你呢。啊，我唱歌可是老好听了。啊，你唱歌咋样？你别拖我后腿。看你黄小黄，你说这话，你怎么就不相信人呢？你平时说话唯唯诺诺的，你唱歌能出声吗？你这话说的，我平时什么时候唯唯诺诺的？我一说话我就张口，我就男高音。我跟你说，黄小黄，刚才就你就有人欣赏了我的歌曲，你知道吧？我跟你说，我一张嘴，咔的一下就能把你震撼了，你还不信这事儿？走，高哥，你这嗓子是好了？哎呦，失声了。是真的，不是你嗓子啥时候坏的？没，就忽好忽坏的。别演